今次影片会教大家最新的 YouTube SEO 运行原理，如何让你影片出现在 YouTube 的搜索排名前列，让更多观众搜索到你影片。我通过使用今天会分享给大家的策略，让我的很多部影片都出现在了 YouTube 搜索结果的前三名。我频道 40% 的流量都是来自于 YouTube 搜索，观众每天都会搜索到我影片，给我频道带来稳定的流量。如果你觉得现在你频道很难获得流量，或者说你想让你频道更快的成长，通过今天的 SEO 教学，我会告诉你 YouTube SEO 最看重的三个数据，也会告诉你很多使用的技巧和策略，去帮助你频道获得更多 YouTube 搜索流量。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频道，我是 Grayson。我想通过这支频道在网上打造自己个人品牌，欢迎订阅频道，虽然是免费的，记得把旁边小铃铛打开，就能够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了。另外，在底下描述栏你能够找到很多奇妙使用工具。那么什么是 YouTube SEO？ SEO 就代表着搜索引擎优化。 YouTube 和谷歌一样是搜索引擎，所以 YouTube 这个平台是有专门的搜索算法的。 YouTube SEO 就是为了让你能够尽可能的优化你的影片，当观众在 YouTube 上面输入相关的关键词的时候， YouTube 算法会把你影片呈现在搜索结果里面。这里和大家介绍一下 YouTube 的商业模式。 YouTube 的收入来源主要是来自于广告收入，所以 YouTube 算法责任就是让观众尽可能留在这平台上观看更多的影片，这样他们就能够看更多广告，从 YouTube 就能获得更多广告收入。所以 YouTube 在这几年也在不断的完善他们的算法，就是为了能够尽可能保证准确的推荐给观众想要的内容。所以如果想要让 YouTube 算法推荐的影片在搜索结果里面，你就要知道现在的 YouTube SEO 他们看重什么，需要什么。如果你能够满足 YouTube 算法需求，那么他就能够把你影片展示在 YouTube 搜索结果前列。现在 YouTube SEO 主要会看重三个因素，所以第一个因素就是展示点击率。YouTube 算法非常的看重，如果他把一部影片展示在搜索结果里面，会有多少观众选择点击这部影片。如果有越多观众点击这部影片，那么就越会证明观众会认为这部影片是他们想要的。这里影响展示点击率因素会是影片的标题。当观众在 YouTube 上面搜索问题的时候，如果你影片展示在了搜索结果里面，影片的标题是否能够告诉观众他们搜索问题，你的影片会有答案，能够帮助他们解决问题。例如我的这部影片，如果观众在 YouTube 上面搜索 YouTube SEO， 他们看到我影片标题是如何做好 YouTube SEO 让影片出现在搜索排名第一， YouTube SEO 教学2022，那么他就很清楚了，这部影片会教他们最新的 YouTube SEO 运行原理，他就会选择点开这部影片。另外一个技巧就是你需要把关键词放到你影片描述栏的前20到25个字，因为只有这些字会展示在搜索结果页面里面，并且 YouTube 算法也会扫描到这些词匹配观众搜索的问题。如果观众搜索问题相匹配，那么匹配的字词就会被加出。还有就是影片的缩图，缩图在 YouTube SEO 里面也是非常重要的。你影片缩图是否能够辅助你的标题，去更好的告诉观众这是他们想要的影片，能够帮助他们解决他们问题，那么就会增加观众点击的几率。第二个因素就是关键词。刚才我们提到了关键词，是的，关键词对 YouTube SEO 来说是非常重要的。那么什么是 YouTube 关键词？关键词就是观众在 YouTube 上面搜索的词语或者短句。例如说观众在 YouTube 上面搜索什么是 YouTube SEO， 那么就有可能搜索到这部影片。如果观众搜索如何开通一个 YouTube 频道，那么他们就会搜索到我的这部 YouTube 频道开通的教学。这里你就已经意识到了关键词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观众输入什么样的关键词， YouTube 算法就会尝试匹配最佳内容。所以对你来说，你需要知道你应该针对哪些关键词，哪些关键词是最适合你的，并且你如何优化制作出来的影片。那么你应该具体怎么做呢？首先你应该针对什么样的关键词，这个时候你就要想你的影片是关于什么话题的。你可以通过头脑风暴的方法去想出不同的关键词，然后你可以通过 YouTube 的搜索栏去验证一下哪些关键词是更适合你的。你要注意两个方面，当你输入这些关键词的时候， YouTube 展示出来的结果和你想要制作影片它们内容是相似的吗？因为从中你就能够知道 YouTube 算法理解的信息和你想要给出的信息是否一致。如果观众输入了这些关键词， YouTube 算法会认为这些内容能够满足观众需求，所以你即将制作的影片内容要和 YouTube 给出的这些内容一样，有相类似的价值，能够满足观众需求。
如果你认为你的影片需要给出观众这些价值，而 YouTube 算法理解的是观众会喜欢那些价值，即使 YouTube 算法把你影片展示在了搜索结果里面，很有可能导致观众不喜欢观看你的影片，那么之后你的影片就不会再出现在 YouTube 搜索结果里面了。第二个方面就是这些影片获得多少流量，因为你要确保你针对的关键词是有很多观众在 YouTube 上面搜索的，越多观众搜索就越能够证明这个关键词它的流量更大。如果你能够围绕流量大的关键词去制作影片，如果你的影片出现在了搜索结果前列，那么就代表这部影片就能够获得更多流量。如果想进一步了解这个关键词它的更多信息，这里我推荐大家一个免费的谷歌插件叫 TubeBuddy， 大家可以通过评论区链接去免费下载，它可以帮助你分析一个关键词在 YouTube 上面有多少观众搜索，并且有多少影片存在在了 YouTube 平台上，也就是这个关键词它的竞争度。理想状况下，你需要找到一个关键词，它的搜索量是很多的，但是它的竞争度是比较小的。但是这种情况发生的几率比较小。其实，即使一个关键词它的竞争度比较大，如果你影片能够提供给观众很多价值，能够满足观众需求，那影片也是依然能够出现在 YouTube 的搜索结果前列的。所以希望大家尽量的重视 YouTube 的关键词它的搜索量，因为这能够决定一部影片拍出来之后能够获得多少流量。寻找影片的关键词，大家需要在写影片脚本之前就确定好，因为这样就能够保证你制作的影片是有高搜索量的，并且你也能确定好围绕你的关键词去计划内容，去更好的符合观众的需求。如果你在制作好影片之后才决定影片的关键词，这就有可能导致影片内容和观众实际需求是不相符的，观众不喜欢观看这部影片。当你找到合适关键词之后，接下来你需要怎么做？你需要在你的标题、描述栏还有标签加入关键词。标题刚才我们已经说过了，你需要把关键词放到标题里面，尽可能把它放在标题的前半段，去更好的吸引到观众注意力。在描述栏加入关键词不是简单的加入，对关键词进行一个堆砌，这样是不符合 YouTube 算法的，而是你需要使用自然的语言把关键词融入在一起，这样能够更好的帮助 YouTube 算法去理解你影片的信息。至于标签，有很多人会把影片的关键词还有标签混淆起来，关键词就是观众在 YouTube 上面搜索字词或短句，而标签就是你在上传 YouTube 影片的时候给影片加入的元素句讯息。其实到了现在， YouTube 标签已经越来越不重要了。这里可以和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 YouTube 标签它的演变史。YouTube 刚开始的时候是没有算法的，它只是大家一个上传影片的平台，观看影片的平台。在之后 YouTube 慢慢成了一个搜索的平台，有很多观众会尝试搜索一些信息去找到他们想要看的内容，所以当时 YouTube 就使用了标题还有标签。标签可以帮助分类不同内容，随着之后 YouTube 慢慢完善了它的算法，去加入了描述栏，还让创作者提供影片的字幕。在之后 YouTube 又开发了自动识别字幕的功能，建议 YouTube 就在不断的主动学习影片的信息，而不是依赖于创作者提供内容，减少了演算法被误导的可能性，这就导致了 YouTube 标签越来越不重要。 YouTube 在标签栏里面也直接说到，如果影片内容里面有容易拼错的字词，标签的提供能够帮助观众更好的搜索到你的内容。除此之外，标签对影片作用不是很大，所以你还需要加入标签吗？第一，如果你影片真的会有容易拼错的字词，那么你提供准确的标签是能够更好的帮助观众去搜索到你影片的。除此之外，我还是希望大家把影片的一些关键词去放入到标签里面，还是能够提供给算法一些影片的信息。并且如果你使用了 TubeBuddy 工具，它会告诉你每个标签它的搜索量，也会显示这个标签它的排名情况。除了这三个元数据之外，刚才提到了 YouTube 开发了自动识别字幕的功能，其实这个是更重要的，因为在你上传影片到 YouTube 上面之后， YouTube 就会开始识别你在影片里面说的每一个字去形成字幕， YouTube 就会完全了解你在影片里面到底说什么。所以这里提供给大家一个小技巧，如果在影片里面不断的提到影片的关键词，那 YouTube 算法就会更加确定这部影片就是关于这个关键词的。例如我这部影片是关于 YouTube SEO 的，我在影片里面在不断的提到 YouTube SEO 这个关键词，就能够帮助 YouTube 算法不断确认我的影片主题。第三个 YouTube SEO 看重数据就是影片的续看率。续看率就是当观众打开一部 YouTube 影片，他们到底观看了多长的时间。回到 YouTube 的商业模式，他希望观众在平台上待越久越好的，所以如果观众通过搜索一个关键词去搜索到你影片，他点开观看你影片，如果他观看时间越久，就越能够证明这部影片能够帮助他们解决他们问题，
是满足他们需求的，这样这部影片在这个关键词的搜索结果里面才会排名更高。那么你如何才能够让观众在点开你影片之后观看更长时间呢？首先一个方法就是你要确保你影片是符合观众需求的，就是为什么大家需要在写影片脚本之前就确定好影片的关键词，这样就能围绕这个关键词去计划好你的内容。例如说我的这部影片，我的关键词是 YouTube SEO， 当我计划内容的时候，我就想我介绍给观众什么是 YouTube SEO， YouTube SEO 看中哪些，有什么方法能够提高 YouTube SEO， 去帮助观众提高他们影片排名。第一个方法就是你的影片需要很紧凑，不能够浪费观众的时间，你不能花太多时间去介绍你自己，去强调很多无关内容。如果观众使用 YouTube 搜索，那么他们的目的性是非常强的，他们肯定会有个问题想快速解决。如果他们发现你的影片里面有很多无关内容在浪费他们的时间，他们就很快离开你的影片。第三个方法就是你的影片结构需要清晰，让观众容易理解。在你计划影片内容的时候，你就想这部影片如何开场，有几个重点，每个重点底下有几个小点。当你影片结构越清晰，观众就越容易理解，他们就会更专心的观看完这部影片。第四个方法就是去加入素材，去丰富你的影片。你可以加入一些影片、图片素材，或者加入一些音乐、音效等等，去更好的丰富你的影片，让观众不觉得无聊。当观众觉得这部影片有趣的时候，也会观看更长时间。这里我建议大家去看我这部影片，你们会推荐给你一个非常全面的素材网站，能够满足你各种需求。YouTube SEO 是小频道快速获得流量的方法，也是我认为最实际的小频道成长方法。我在开始经营频道的时候，也在不断的针对一些关键词去围绕他们去制作影片，让很多观众搜索到我的影片，给我频道带来很多搜索流量。慢慢的，我的频道就这样成长起来了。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现在频道流量、搜索流量它的占比是多少？如果想要做好 YouTube SEO， 你需要搭配 TubeBuddy 这个工具，大家可以去看我这个教程，里面告诉你具体的方法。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欢迎你的赞。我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内容，欢迎你对我频道。如果想跟我互动，可以关注 IG。在底下描述完，能找到很多精妙使用工具。我们下次再见，拜拜。